好消息，你们期待的1年的庭院芒果来啦！种在院子里面的沙土小苔芒特别好看，关键是齁甜齁香了。但是坏消息就是只有一插花，而且一插花只有那么一点点。不读书啦，现在干活边扶眼镜。昨天就摘了100来斤，需要抢购哦，亲们。明天不知道能摘多少，还在待定哦。成熟的刚刚好，对吧？